好，我接在这个这个管东管西什么都管的那个小慧姐后面哈。那个我姓简哦，叫简玉峰哈，那个玉山第一高峰哈，是台湾的第一高峰。好，那这边有几个伙伴，我们上礼拜也是才刚去云林包中了哈，上礼拜参加文化局的活动。我自己是早期也在媒体待过，那这个现在是从事一家这个Be Better 这个行销顾问公司的经营者了。那因为今天说要用 NGO 的身份，所以我就挑了一下我的 title 里面，因为好几个 NGO 看是让哪个身份比较适合了啊。所以我今天就用了一个中华两岸这个职业经理人协会的这个副理事长的身份的，因为我长期其实现在都在企业端比较多了，还有跟这个我在福伦社也负责很多公共关系的业务哦。那上十月底来帮那个空都盟，我是他财务委员，他帮他募完款哦。这一次我才要问洪林，不知道募了多少钱哦。这个，那这从小到大，因为我是他世新的学长，你知道念世新跟这个学校就管东管西什么都管啊，又是很鸡婆了。所以从小到大，虽然现在都在企业端，更多企业主啊在一起，不过还是希望这些台湾的这些企业主跟福伦社友们多多关心台湾的这个环境，还有很多的这个议题了。我也是那个环境资讯协会的顾问嘛，所以说今天来到这里，我觉得很高兴的，因为可以在一个礼拜七天之内来云林两次哦，我想这是人生很难得的经验。那每次我们都吃到很多食品，那今天可以吃到食物里程的这个最起源的地方，就是云林啊，这个农业的大县，然后跟很多媒体朋友一直在一起。我一直以为，一直还是认为我自己是公民记者，因为我的 Facebook 也将近有3000人的。现在媒体有3000人固定会看的，我想啊，也可以有很多媒体其实不到3000人在看。那我觉得每个人都是公民记者，如果每个人可以都关心台湾的环境跟台湾这片土地的话，那台湾这个土地就太值得人爱了。上个月才到厦门，更多这个厦门的高阶的这个一些国企在碰面哦，他们说他们的孩子要送到美国，他们说他不想到美国念大学，想要到台湾来念，因为他们觉得台湾这个地方实在太可爱了，都跟他们这个爸爸妈妈都跟大陆看的都不一样，他们很想来台湾念书。所以我觉得公民记者负有很多传播台湾的好跟美的这样的角色了。那很高兴我们会有2天一夜的相处，尤其是可以过夜的时候，感情一定会增加 double。像上个礼拜我们到包中就是意犹未尽，一天就回来了啊，所以就有了预约了今天这样的旅程。那这部车跟封家、跟这个如萍、跟洪林、跟中勋、小慧姐哦，我们这我认识的已经认识的这个1/3的伙伴了。那其他的伙伴这个我们可以在待会下车有更近距离的碰面哦，从剥虾子，从这个还有吃很多好吃的东西里面，我们会有很多互动。好，谢谢各位，好，谢谢各位。